Hello，大家好。然后今天又9点多起来了，现在是9:20。比昨天晚了10分钟，对，一天比一天晚10分钟，这样好像不太行。自律教，那我要去拿早餐。Go。早上跟昨天一样，其实早晚都要量体温，然后写在单子上，然后让那个政府知道。对，我现在就量一下。刚闹钟响。36.5，一切正常。大家来看早餐是什么？里面是一个草莓厚片、火腿跟蛋。对，然后这个是水果盘吗？现在是午餐时间，那我去拿午餐。红潮十三。好，那现在已经开始重复了，就是同一家店。好，那我就看电视、吃饭。喝水，健康。现在刚好要去把垃圾放在门口，然后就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我昨天到现在，现在是中午，就喝了大概这么多瓶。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对。然后这个是第八瓶。那一瓶有550cc，那八瓶就是多少呢？5840，4400。那如果你也想要变健康的话，就跟我一起喝水吧。那饭店就是发了2箱水给我，那一箱在这边，另一箱在这里。那这箱应该已经要没了，快被我喝完了。那饭店这边是说水喝完的话就跟他们再拿，所以我就肆无忌惮的狂喝。嗨，现在是晚餐时间，下午睡了一下，那现在要去拿便当。泡菜、汤吗？水果、便当。好，那看来应该是汤饺吗？因为这个汤很大。那我来试喝一下，这个是什么？牛肉汤加蛋，所以是牛肉汤饺。耶，赞哦！一样，开 YouTube。好，那现在是隔离的第6天的晚上啊，不得不说，就是隔离这么久，还是真的有点无聊。我要一直想办法找事情做。那现在呢，就一定吃饱饭，休息30分钟之后会运动一下，就持续循环这样子。有时候会开一下窗户看一下外面，真的有点无聊。好，那希望你也可以一起加油，再跟我一起撑过1个礼拜。现在是第6天，还有8天，好了，那就先这样了，拜。